我所在的地方今天天气很好，阳光很是慷慨，书桌上有光，依旧不能出门，但是这里情况已经很好了，希望太阳带来的好运一直在。天南海北的人都在为同一件事而祈祷，散是漫天星火，聚是一盏明灯。这样的下午，我趴在阳光里睡了一觉也不错，把烦心的事暂且丢到脑后吧，希望大家都好。来自网友铅笔的歌。在天晴了的时候，戴望舒。在天晴了的时候，该到小径中去走走，给雨润过的泥路，一定是凉爽又温柔，炫耀着新绿的小草，你一下子洗净了尘垢，不再胆怯的小白菊，慢慢地抬起它们的头，试试寒，试试暖，然后一瓣瓣地绽透，抖去水珠的凤蝶儿，在木叶间自在闲游，把它的饰彩的智慧书页，抱着阳光一开一收，到小径中去走走吧，在天晴了的时候，赤着脚，斜着手，踏着新泥，涉过溪流，新阳推开了阴霾了，溪水在温风中晕皱，在山间移动的暗绿，云的脚迹，它也在闲游。